小孩子咳嗽，夏天这几点一定要特别注意，否则小朋友的咳嗽就好不了，反而会更加严重。你这段时间有没有忌口？都是吃的比较清淡的东西，频率减少了。以前是几分钟就要咳一下，现在是1、2个小时咳1、3。我说的以上几点，家长一定要忌口，一定要注意。第一点就是不能吃冰冷的东西，这是一定要忌口的。夏天来了，小朋友吃过中药之后，可能咳嗽好了很多，不怎么咳了。家长一不忍心，小孩子一闹腾就给小朋友吃冷的，像雪糕和冰淇淋，结果一吃咳嗽又严重。第二点就是不能去游泳，不能去玩水。小朋友在咳嗽没有好之前，不能去游泳，不能去碰冷水，因为咳嗽的时候，小朋友体质还比较虚弱，一碰冷东西，寒邪就容易入体，会导致咳嗽加重。第三点就是不能对着风扇和空调直吹，对着吹的话，风邪只要从毛孔里面进来，寒邪就容易入体。第四点就是不要吃西瓜，不要吃葡萄，尤其从冰箱里面冰出来的水果，寒气比较重。